小黑，来吃。小黑的成长需要一个很长的过程，它需要经历很多事情。虽然它前天淘气的乐到水里面去了，但是我感觉它现在更听话了。来，它可能只是贪玩，想下去试一下。毕竟是水鸟嘛。我给它准备的这个有地方洗澡，弄了一个碗，里面模仿了这个石头野外的一个环境。小黑，来，好，它现在直接往这上面跳了。让它慢慢的适应这样一个过程。它现在还不知道那个池塘水的深浅，老是喜欢往那里面跳。其实这种鸟它是非常喜欢玩水的。小黑，小黑，来来，来，小黑，来，小黑，来来来。它跑得非常快。它现在喜欢自己到处找这种飞虫，看到有蚊子它都追过去了。有一只蚂蚁，它现在正是学习捕食各种技能的时候。又在往池塘边跑。我感觉这种鸟天生的都是喜欢在这个池塘边还有河边。它在到处找飞虫吃，速度非常快啊！我给小黑开了一点水，模仿了那个河水流动的样子，它直接就跳进去了。它玩起来了。它要下去洗澡。好的，我们现在把这个水关掉，那里有一点点水。它要玩这个流水，我把水龙头一关，它立马就跑了。没想到教这个小家伙洗澡还挺费水的。到处啄。来，小黑，它又饿了，随时给它准备的有食物。来，它又到这个水管这里来了，还想玩一下这个流水。它把这个水龙头这里啄一下，看一下怎么不冒水了。为了节约用水，我们也不能这样惯着小黑。小黑的成长需要很长的一个过程。喜欢小黑的朋友们可以关注我，我会持续更新小黑的成长情况。感谢大家的支持。